来了来了，捡蛋了捡蛋了。他这不看了，肯定没有蛋。看看这个有没有？有2个。你张个嘴，你干啥你啊？到你了，2个。今天又带着苹果捡蛋了，苹果，对，抬头瞅一眼。这里边是，咦呀，这怎么了？搁这窝里边拉上粑粑了呢？这粘鸡蛋上，4个鸡蛋。这里边3个。看看这边有几个蛋，挪挪窝去，给我让地方。3个鹅蛋，3个。这里边2个。这里今天没有绿壳的了，4个鸡蛋。哎呀，那嘎达怎么像鸡蛋黄似的？这有鸡蛋碎了。喂鸭子喂鹅的时候你就搁这趴着，你还搁这趴着，下没下蛋呢？这里是4个鹅蛋，这回他们不去那个下了，都搁这里下。头2天都不上这窝。这里是5个、7个、9个鹅蛋，这蛋还热乎的，咕热咕热的，应该是没了，没有了。看看有几个鸭蛋，先看这窝吧，这里边3个。就这仨，这边5个，哎呀，一共8个。苹果，走一步跟一步。这里边有一个绿壳的。这绿壳鸡蛋还挺大呢。这里边今天3个鸡蛋，你看这就是，它这就偏小，这种的它你看这区别是不是？哎呀，这里不错啊，非洲雁蛋4个，鸡蛋2个。这非洲雁这段时间还给立上了，下上蛋了。前段时间一个都捡不着了，这2天这又开始下。就他俩趴窝都趴多长时间？哎呀，这里1个，又跑这儿来。这里4个，这非洲雁这蛋现在也挺大，个头都不小啊。这里边就1个鸡蛋，没了1个。这儿还有个鹅蛋，1个。这狗圈起来了，这回还能捡着这鹅蛋了，就这窝的这块儿，这窝原来都捡不着了。接着捡鸡蛋了，这2天这鸡蛋的量也少了，没有前段时间多了。3个，一共6个。这里边俩，你说这小玩意儿，这个小绿壳的，这里是4个。这鸡下蛋从春天一直下到现在，估计也是要卸蛋了。这2窝一共4个。
这里边3个，这个是非洲雁蛋，不是鸡蛋。这里边5个，